蝙蝠王拥有3大技能：一技能利刃爪击，每次造成25点伤害；二技能音波攻击，蝙蝠王短暂蓄力，然后向正前方发射4次音波；三技能嗜血狂袭，蝙蝠王闪现兵向敌人发起4次冲击，每次造成30点伤害，随后向正前方发射4次音波，造成爆炸伤害。3头蝙蝠王500生命值，玩家可以控制其飞行，抬头起飞，低头降落。一技能切网连击，蝎子向前挥舞2次前刺，造成40点伤害，随后使用毒刺向前方敌人，造成30点伤害。二技能迎兵冲击，蝎子王凝结寒气形成冰刺，向前发射。三技能邪王破冰阵，蝎子王重击2次，地面造成爆炸伤害。人面魔蜘蛛拥有3个技能：一技能普通攻击，造成30点伤害；二技能蛛丝突击，人面魔蛛向前发射蛛丝，对路径上的敌人造成20点伤害，随后借助蛛丝快速迁移到落点。三技能天罗地网，人面魔蛛兽向前丢出一张巨网，人会持续收到30点伤害。火与凤凰拥有2个技能：一技能火焰重击，火凤凰向前挥动翅膀，火焰冲击波，对路径上的敌人造成30点伤害和燃烧效果。二技能火雨冲击，火凤凰向上飞起，并向正前方发起攻击，造成20点伤害，随后蓄力释放音波伤害，对周围的敌人持续造成伤害。千钧一黄蓄力，随后向前发出6次手刀，每次造成15点伤害，并挖掘前方2x 方具，此技能可以挖掘基岩、黑曜石等坚硬方块。二技能蚂蚁王向前发出毒刺，造成3大面积伤害。冰与凤凰，冰与凤凰拥有2个技能：一技能火焰重击，冰凤凰向前挥动翅膀，释放寒气，寒气会生成一个8x8 的冰立方。二技能冰雨冲击，冰凤凰向上飞起，并向正前方发起冲击，造成20点伤害，随后持续造成伤害。